养了9只狗、8只猫的大户人家日常，跑步和吃饭，我家一直是前后间隔4个小时以上。反正饭前饭后还是不要剧烈运动的好。我算看出来了，正经配饭大部分姨姨也不爱看，正好省得我剪辑了，直接食堂小窗口放饭。考试，今天小狗领饭的顺序请坐台。你等一会儿，没切你的呢。叔叔要了命了，大熊说我的呢。下午阴天了，去遛个狗。英国油漆佬，你好，再见。小阿 Sir 凭着自己腿短嗓门大，对我们进行了长达15秒的辱骂。回去我给阿 Sir 听了，阿 Sir 说骂得很难听，可谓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。还好我们仨弟弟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一心只跑开阔路。结果到我第2波遛奶胖母女的时候，他更过分了。于是我心疼奶胖被打扰，给他换了个位置，路遇西伯利亚小表。我这种有仇必报的性格在第3轮带上了头狗组。其实狗非常能判断气场这种东西，我十分确定地头蛇不敢对某某和 Crazy 下嘴，某某也确实看不上这种小喽啰，与其搭理他俩，不如占个地盘。占个地盘，哎，以后这片归你管。某某不看他就趁机吵几句。不小心发现机会又来，此时不骂更待何时？听不下去的我出手了。你俩这是也不避讳了。下午趁着苦力拍素材，找准时机，准备开始吃独食时光。我的稻香村来了。稻香村就是吃独食的快乐，快乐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不光没有吃上独食，还要捡狗剩。气急败坏的我只能去气一气奶胖，吓死我了，差一点被滋滋截胡。小狗啃漏食玩具的时候，猫都是在屋里关着。环境管理是避免冲突的最简单方式。给猫准备个饭，今天猫吃肉砖，正好2块砖8个猫分。鱼油吃完了再拆个新的。我最喜欢的环节来了，狗直接吃嘎嘎嚼，猫比较矫情，需要骗一骗。喂个猫一个个好像那个没吃过饭一样。肉砖因为红肉比例非常高，进食量就比较少，吃鹌鹑配别的肉会多给点。而这个栅栏是挡狗的，猫也需要有一个安全不被打扰的进食环境，栅栏也能挡我。还一个猫在窗台上没拍到，饭后来个加料零食。一天的工作完成了，准备睡觉。滋滋在等我喊他回来了。我们去睡觉了，各位姨姨拜拜。